上海警方把大数据分析与现场人工疏导相结合，在客流聚集的外滩推出了全国独一无二的开关式过马路方式。当指示行人通行的绿灯亮起时，由民警在人行横道线两侧组成人墙，引导游客快速通过路口。当红灯亮起时，民警则站在路口形成弧形人墙，防止行人乱穿马路引发事故。 在红绿的变化中，民警组成的人墙就像开关一样，保证过马路行人的安全。红灯停，绿灯行都知道，为什么我们还要上民警呢？因为考虑的一个是人流比较多，很多后面的人不知道前面停下来了，可能会把这个群众挤到下面来。一旦下来以后，正常的车辆通行的时候呢，他有时候不注意的话，容易产生那个相对来说产生交通事故。 长假期间，核心外滩江堤15000平方米的范围内，游客人数平均每天达到了25万人次。上海警方在采取多种防控措施和疏导措施的同时，今年还在外滩专设了一条1米宽的生命通道，一旦有意外情况发生，警方和救援人员可以迅速抵达现场。在